姐妹们，你都喜欢下雨天了吧？你看俺这里，从昨天下午到现在一直还在下雨的呀。反正俺是不喜欢下雨天呀。俺说一下雨哈，可压抑了，弄得心情都不好。你早上起来一看太阳出来了哈，心情都好一半子。但是俺家东哥哈就喜欢下雨天，秋哥说下雨天能睡懒觉。姐妹们，你还记得咱小的时候看电视的时候了吧？一个发簪包着头发，发簪一拽，头发就散了。俺一直以为是假的啊，俺现在才知道是真的啊。姐妹们，咱今天给孩子做个酱香饼哈，俺家老大吃个酱香饼就吃不够，咱今天给做个。咱盆里放上3杯克普通面粉，再放上3克盐。这一半用90克开水和面，这一半咱用120克凉水和面哈。姐妹们，咱自己在家里吃，一半热水一半凉水和面，合成一个天然的面团也可以哈。好，把它和光滑之后，再用保鲜膜把它裹起来，叫它醒一会儿哈。好，姐妹们，趁着新面的空，咱来配个酱香饼，上面刷的酱哈。放上1勺红油豆瓣酱，1勺黄豆酱，1勺番茄酱，1勺蚝油，1勺白糖，半勺五香粉，再来上半勺鸡精。喜欢吃孜然粉的再少来点孜然粉。咱再准备几瓣大蒜和半个洋蒜哈。大蒜把它拍一下，大蒜切末，洋蒜剁碎备用。姜末不喜欢吃可以不放。好，咱炒酱之前咱先烫个油酥哈。面粉里边咱泡上热油，做成这种酸奶状就可以了哈。咱锅里再倒上油哈，油热咱先把姜、洋蒜还有蒜倒进来炒哈。炒香以后，咱再把酱倒进来哈，炒到油酱分离这样就行了。把盛出来。姐妹们，咱酱也熬好了，面也醒好了，咱开始擀饼哈。俺闺女吃这个酱香饼啊，煮什么够啊？咱把面揉揉，平均把它分成4个剂子哈，把它团圆，盖上保鲜膜，再叫它醒一会儿哈。俺不知道你什么样哈，姐妹们，反正俺哈就不喜欢下雨天。俺说一下雨哈就浑身都难受，说不上来的难受，心情都不好。俺家东哥就喜欢下雨天，东哥说下雨天能睡觉，睡懒觉。好，姐妹们，面醒好了哈，咱开始擀饼哈。面擀成饼以后，在上面刷上油酥，再把面用刀切开，留着这一个大的不切哈，再把它叠起来，茶或者叠哈，最后用这个大的把它包住哈。好，放一边醒一会儿。姐妹们，这个油酥就是起酥的哈，咱自己在家里吃漏出来了也不要紧哈。好，都放这里，再叫它醒10分钟哈。趁着新面的空，咱来准备个小香葱哈。这个小香葱咱光要葱叶也可以哈，把它洗干净，切成末备用哈，黄焖的备用。好，饼醒好了，姐妹们，咱来擀饼哈。把它摁一下，然后擀一下。再把它擀成长方形的面片也可以哈。电饼铛提前预热，多刷点油哈。好，再把饼卷起来哈，边卷边拉一下哈。好，再把饼放电饼铛里哈，扒拉点哈，叫它打成褶，扒拉。饼上边咱再刷上油哈。好，口感了，一面煎好，再翻下面哈。真好，再烙一会儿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在上边刷上酱哈，上面翻上熟芝麻，翻上小香葱。好，出锅了。姐妹们，咱酱香饼做好了哈，俺不是吹哈，真不比外边的差呀。姐妹们，你听这个小声音哈。去吧。姐妹们，你看这喷色，好吧？姐妹们，咱酱香饼一做好了哈，再配上一碗自己做的这个拉面，这个味儿简直了呀！